正可爱呢，真正古锥呢，我真欢喜呢，我真介意呢，愈看愈水呢，愈看愈爱呢，看久的半边哦。小姑娘，你真苗条呢，你真活泼呢，一对目睭呢，真够高人呢，你的皮肤呢，实在真白呢，你的颔棍呢，亲像烟筒呢，看久的半边哦。当诶，你哪会讲我看久会破病？嘿嘿，小姐，这是因为你真水、真水、真水的关系。呀，你若互我看久，无互我爱，我一定会为你破病啦。什么破病？安尼就是为我病伤死啦。病伤死凊彩啦。我敢有影遐水？有哦，真水，你水甲亲像狐狸精。狐狸精？是，水甲亲像狐狸精，趁见遐尼会迷人。不但安尼哦，你可比亲像宁波甲落地遐尼有灵气。而且你的温顺甲你的歌声，可比日本的希巴里。敢有影？我唱看卖，哆咪嗦啦。哎呦，听着会惊！你的歌声比希巴里较好听，也毋过袂输，敢若牛车咧驶路行。是你唔甘甲阮嫌。小姐，你点点听，你可比像大舞影星别人遐尼有人缘，像印度红番遐尼热情，而且你可比像美国伊丽莎白太后遐尼可爱，像玛丽莲梦露的肉蛋，像撇起巴肚的性感，你可爱的头鬃，是啦，亲像山顶的野草，美美的目白，亲像饭店的扫帚，迷人的目睭，可比你外潭搁大鼻湖，你圆圆的鼻可比新高山，古水的嘴唇好像地沟水，白白的喙齿好像蝶尾，胸坎拿楼梯，你的腰拿水柜，尤其是你有可爱迄种鸡卵形的面容，亲像汤盘遐尼水。你敢有影？有哦。我真欢喜。小姑娘，你真迷人呢，你真有情呢，真有人缘呢，真有灵气呢，你真亲像呢，世界小姐呢，真正性感呢，真正肉感呢，看久的半边哦。小姑娘，你真天才呢，你真聪明呢，真正亲像呢，原理上我呢，真够跳舞呢，真够唱歌呢，真像牛车呢，一地路行呢，听久的半边哦。